间。行政长官林郑月娥率领多个局长访问北京，同多个内地部委会面。林郑月娥同随行嘅局长入住钓鱼台国宾馆，有多架部长级嘅车驶入。林郑月娥朝早同商务部部长钟山会面，佢话本港从事外贸嘅企业受到美国单边措施同疫情等影响，面对压力，希望商务部支持香港企业。佢下昼同民航局局长冯正林会面，话疫情打击航空业，希望香港同大湾区机场加强合作，扩展货物同旅客多式联运。佢又同科技部部长黄志刚会面，话香港正系积极采购新冠疫苗，知道科技部负责疫苗研发，希望双方保持联系。